那你没看去买啊？哦，还是要准备的，就对了。啊，中华新报的观众朋友哈，那大家早哈，啊，你看到我们桌上前面这个是什么？这个是粽子哈，就是我们表示我们今天啊应景的东西啊，就是端午节到了，啊，要吃粽子哈。那其实我们今天哈很难得哈，我们来到屏东哈，啊，这边有一个潮州这边有一个叫做阳光慈善会哈，那他每一年哈啊都会办这个爱心粽子哈，啊，来分享这些弱势团体哈。我觉得这种好慈善的这种义举哈，我们应该来鼓励哈。所以今天很荣幸哦，他愿意接受我们的专访哈。那我们现在赶快来介绍我们旁边这位会长哈，这个戴会长哈。啊，戴会长，请你跟我们的观众朋友问好一下。好，各位观众大家好。那么我们屏东县阳光慈善会是由我们一贯道哦新义兰新屏东地区的道亲所组成的。哦，它的因缘呢，就是在88水灾啊之前呢，因为当时呢，哦，在和那个哦屏东大桥至九如哦这段时间呢的灾情非常严重。那么我们呢，那个屏东的道亲呢，哦，看当时在那个资源上呢非常缺乏，而且呢灾情非常严重，哦，所以呢。我们就联络台南光祥慈善会、高雄德里慈善会，哦，共同呢来那个灾区呢，哦，不遗余力哦来救灾，哦，那么在年底呢，哦，我们又哦把那些呢，哦，88水灾的灾民呢，哦，集合呢来一个年终哦那个慰问关怀，哦，所以当时呢得到呢那个灾民呢。很大的回响哈，那个效果呢，哦，非常的良好哈。那么经过这一次的经验呢，哦，所以呢，这些道亲呢，哦，就觉得呢，哦，我们台湾呢，哦，就处于呢，哦，灾每年的那个哦，那个天灾啦，哈，那个比较哦频繁的地区呢。所以特我们呢，大家呢有共同的信念哦，就组一个屏东县阳光慈善会。那么那个在短短呢这两年来呢，哦，我们无论呢哦个案的救治啦，哦捐血活动啦，哦那个修补路啦，哦还有那个在学呢助学方案哦。而且呢，透过呢，我们屏东县政府，哦，那个在各屏东各高专，哦，那个高中那个有一些呢，就是就学呢，那个比较有问题的，啊，哦，提供呢奖助学金，哈，哦，所以这几年来呢，哈，哦，我们屏东县阳光慈善会呢，哈，哦。所做的那个各项的项目呢，哦，所以非常广泛，哦，所以在100年也获得呢我们屏东县政府哦那个评审呢为甲等的哦那个团体哈，哦，所以这是哦我们哦大家本着修道人哦一贯的哈，哦，就是己利利人哈，哦，己达达人啊，哦，而且呢那个。把哈，哦，我们呢这个慈善的爱心呢，哦，啊，把它能够发扬光大哈，啊，虽然呢这是一小步了哦，但是能够哦提供呢非常哈，哦，那个人家说哦抛砖引玉，哎哎这是我们屏东县阳光慈善会哈的因缘哈，哦，那。哇，接着各位观众有没有听到这个阳光？听起来就非常阳光哦，就像今天这个阳光那么漂亮哦。那我们就感觉到这种慈善机关哦，如果我们细的去了解他们，每个人都在等着慈眉善目的感觉，那感觉心情就会很平静。然后他们，我是觉得说内心的那种付出才是最重要的。每个人都很有感觉，就是说我为社会做很多事情，那个感觉非常好哦。啊，那我们是旁边还有两位哦，是不是帮我们介绍一下？跟我们认识一下，跟观众朋友自我介绍一下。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
我是阳光慈善会的常务理事啊啊，跟着我们的会长来为社会什么服务什么，我感觉得很感觉很荣幸啊，谢谢。有这很多踏实啊，然后是呢抛砖引玉啊，我们全体都能跟着我们会长的脚步来走，那是绝对正确的啊。我们想听听看哦，你这几年哦，你的印象最深的是去帮助什么东西？你在你的脑海最有印象的，讲一下啊，各位啊，哎呦，这几年来的赞助活动时呢，施棺呐啊，然后救济啦啊，捐血啦，什么就让我们会长时的印象深刻。啊，尤其是哎，山地啦，啊，平地啦，啊，所有的同胞需要我们的，我们就义不容辞的，我们都绝对是呢领先的到达目的地，救济什么一些我们大家的同胞啊，谢谢。啊，我刚听会长说你们还会铺路啊，铺路不是要很专业，你会不会？耶，我们都是业余的啦，啊，铺路也做啦，啊，捐血也做，什么都做，只要我们能力可及，哎，能力可及都是做，对对，都没有考虑那么多，谢谢。得到什么回报？我们只是付出嘛，哈。哎，对对对，就这个想法就对了。哎，对，就是这样，哎，谢谢谢谢啊。我们现在社会上，如果我们就有一个心，就是我要付出，我不要得到什么回报，啊，自然就会有回报，是不是这样？来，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哎，我是屏东县阳光慈善会会计赖慧珍，我们都是一群业余的志工朋友啦，啊，最主要因为我是会计嘛，所以可能会想说顺便在这边做个广告，因为我们目前比较缺乏的就是资金的问题啊，如果说大家有这个余力的话，欢迎多多赞助啊，我们的收据都是可以扣抵所得税的，那其实要做事，什么事情都要资金啊。哎，对。如果我们自己的，如果大家的一个小钱来做，就变成大钱。对对对对，哎，对对对。机关大概我们这种单位的话，不可能去做坏事嘛，哎，对，是做好事嘛。是是。大家能够提供我们能力范围以内。对，那集合起来我们会做很多。对对对对，所以一百块不嫌少，一万块不嫌多，嘿啊，我们希望就是说，希望结合大家的资源啊，透过大家的力量，共同来做这个善事，嘿，大家共襄盛举，嘿，谢谢，嘿。今天我想做善事，我不要从哪个单位啊？哎，对，都是骗的嘞。对对对。那找我们这个是最正派。嘿，对对。验一下，哦，考验一下，对不对？嗯。哦，那这东西菜长嘛，哦。对对对。哦，我们推广这个素食哈，所以呢，我们今天准备的是菜粽哦。啊，其实菜粽也很好吃哦。啊，里面有什么馅料？你敢再来？里面有素食的火腿啦，那个花生呐，啊，一个那个土豆啦，啊。花生跟土豆不是都一样？不是，还有那个什么香菇？香菇啦，香菇地是有的，还有什么？哦，三盏肉啦，三盏肉是素食的三盏肉，哎，所以里面是什么很丰富啦，希望什么大家什么可以来品尝，有那个老人家啦，或者是孤儿院啦，哈，需要我们的可以尽量的报出来，我们那可以义不容辞的，然后什么送到你们的所在地。谢谢。那会长，我们这个做这个爱心种植的话，我们是今年开始还是以前有做过？我们就在去年呢，去年就开始做这个。那个本来那个去年是预计呢是800粒，那到最后呢就是供不应求了，就做到1500粒哦。那今年呢本来是预计1500粒。哦，那到目前呢，统计呢可能会超过2000粒了哦，所以这个因为刚好呢，今年呢县政府有拨这个园区哦，中城园区哦，那他呢提供给我们慈善啊，那个会呢这个场所哦，所以这些的房舍呢都是县政府提供的
哦，让我们能在屏南地区呢有一个哦那个最做社福的一个哈、哦、那个联络处办公处哈、哦，所以这当然是我们的县政府呢社会处呢哦，他们呢真的哈、哦、在这方面呢提供很有力的那个帮助哈。哦，所以这到目前呢还是在建设当中。当中啊，如果你们整理的干净了，我觉得现在很多废弃的地方被你们这样重整过以后，对，就感觉那味道又出回来了。嗯，对，嗯，所以这你是不是跟我们好好的介绍我们这个地方在哪里啊？因为很多观众朋友，我们这边是在潮州镇啊、哦、光春路292号啊、哦，这边以前呢是中城营区。哦，因为当时呢，88水灾呢，做一个呢，那么安置中心，哦，所以这里面呢，大致呢，目前呢，有孟辉林呢，哈、哦，那是中辍生呢，那个哈、哦，在隔壁呢，哦，全县的那个中辍生呢，都集中在隔壁这边上课，哦啊，这一份，哎，那这边呢，一半呢，就是由我们的社福哦团体呢，哦进驻，哦，所以呢。这是这个园区呢，是目前呢，哈、哦，在我们呢屏东县呢，哈、哦，可能是一位创举吧，哦，也是我们民间哈、哦、那个社团呢，跟县政府呢非常密切的哈、哦、去配合呢做社福工作，哦，一个很好的那个例子啦，哦，也是非常成功的例子啦，啊、哦，这是。那会长，你们未来我们希望就是说，这些中辍生哈、哦，啊，能够尽量让他能够参与我们的这些社福活动，让他对社会另外一种感觉，可能会有一种很好的改善作用。这个有没有计划？哎，这因为要配合是我们的，提供方案给他们，他们高兴的要命嘛。因为你让他持续去参加社会运动哦，他会有那种回报的感觉。那今天呢，有泰国的那个华侨学生呢，他们也要来学习我们中华那个传统的包粽子的意思，那个这个祭祀了。哦，那那等一下他们会过来了哦。啊，我们呢可以借着这个哈、哦，让那个泰国一些大学生呢，他们呢体悟中国文化在端午节哦这个意义的哦，包括哈、哦、怎样呢去哈。哦那个去推广中华文化，对对对，在这个美好的东西延续下去，延续下去的，对，让他们体悟到。现在都是电脑都没有了，好像一点感觉都没有。那如果有这种互动的关系，才会回来。而且要让他们亲自呢去送我们，差不多今天呢有5-6家孤儿院。哦，那么体悟到，由这个这些泰国学生呢，就是他们来到台湾呢，能够那个去感受到呢那个哈、哦，去关怀，去关怀这些呢弱势团体哈、哦，让他们呢哈、哦、启发他们的那个良知哈、啊，那个爱心。为社会做事情，他觉得他不是在社会消耗社会，而是在贡献社会，那种感觉又不一样。对对对对，来来，我们快进哦，等很久了哈、哦，就是我们现在就希望，就是说很多观众可能看到这种报道，他很想要来参与一脚哈、哦，来赶快报道一下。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们如果说想要赞助本会的一些活动的话哈，可以直接透过邮政划拨。好，那划拨账号就是422-68251，422-68251，啊，户名是屏东县阳光慈善会，屏东县阳光慈善会，这样子就可以了。你只要到邮局去拿那个邮政划拨单，好，跟他填写，那看你想要赞助多少，好，都可以，就像我刚刚讲的，100块不嫌少。10000块也不嫌多啊，希望我们大家共襄盛举，谢谢。哦，电话有，我们的。啊，有，电话我们目前在这个中城营区的电话是7893522。那目前因为我们目前都是业余的嘛，所以可能就是早上拨过来的话会比较有人接，7893522。啊，
7897893522，啊，前面是08，嘿，区域号码是08，嘿，对。想要来一下，参与一脚以后来这边，觉得好像回家了。对对对。这个08要先。嘿，嘿，对，嘿，零电话是0897893522，好，那那个话拨账号258，哎，42268251，42268251，好，啊，户名是屏东县阳光慈善会，屏东县阳光慈善会，哎。对，邮政划拨的账号，嘿，那我们也有网址，嘿，对，那网址的话就是，哎 ，sunl， 哦 ，ight99.mywebb.hint.net 都是小写的，嘿 ，s 再一次哈。sunlight99.mywe.hint.net 这是我们的网址，那欢迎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共襄盛举。我们的入会，你如果要成为我们的会员也 OK， 入会会是每个月，入会会100块，然后每月只要赞助100块就可以了，嘿，对对对对，嘿，对对对，嘿啊，这个是正式会员，嘿，那还有赞助会员的话，就是你不定期，嘿，不限额都可以，嘿。你要公务繁忙的时候，你放每天的话，你就不定时啊，一天个5万10万。对对对对对，嘿嘿嘿嘿嘿。灾害，哎，我觉得哇，新的感觉，赶快来捐一下。哎，对，哎，对对对。我们可以做50万的事。是是是，哎是，哎对。对，我们都当然都用人力不计成本啊。对对对。但是我们有时候一些材料什么需要去动到，对，比如说修路要买一些柏油啊，嘿，那个要一点。对对对。会需要大家来。嘿嘿，是啊是啊。刚开过了怕什么？我们在第一时间就跑过去嘛。啊，我们知道哪里有需要帮忙就到了嘛。是是是，嘿嘿嘿。我们平常还是有很多工作要做啊。是是。但是有一点很重要话。会长哦，我们还有一个什么齐心国乐乐团哦，啊，真的有这个团哦？有有有，哎，我们那个齐心国乐团呢，到目前是成立为12年了，所以呢，在道中呢有婚丧啊、喜庆啊，都有表演哈，啊，九九重阳节啦，哦，就那个大型的那个哦场那个活动呢场所都有表演过了。所以一般呢就是提供了国乐哈，那个让人那个也是那个推广我们中国传统文化嘛哈，这个一环了哈，所以这个在道中呢哈是不遗余力的啊，所以这是我们齐心国乐团目前呢那个运作呢都是哈在。我们的道亲呐、啊，哦，那个都回响呢，都非常不错。都想来学。那什么时候这边会外面的人想要，想要学习，可以定期来开一个课程，来大家来体验一下，因为这边很重要，过瘾。对对对。环境那么好，听起来那味道又不一样，这可能会吵到人家。那这边就特别好。对对对，这边的环境呢是非常好、哦、不错的，哎。进来就是山明水秀那种鸟语花香的感觉很棒、哦、对对，尤其是进来看到这个阳光之上，自己就觉得很有爱心的感觉，就很棒。对对对，虽然还没有捐款，但是进来就感觉就很好了。对对对，补充大家来参加，有什么限制？我敢共结，万一有的人说。哦、我想来，但是我没有办法每天来，可不可以参加？跟大家讲一下。哎，各位观众，各位观众啊，哎，这个地方是呢，是我们屏东县的中心点、啊，各县市要下来，肯定晚的话是呢，这里也是一个休息的地方，啊，希望大家是呢，这个是中途站，可以下来呢休闲啊，然后是呢要去玩的地方不小的地方，是我们也可以服务。
提供这种导引就对了。哎，不知道哪里好玩的话，我们可以提供他。哎，对，屏东县的地方都没问题啦。啊，都可以喏，帮忙你们一些助手喏，去带到你们进你们想要玩的地方。啊，这里是一个休息站，你们可以进来这边休息。哦，谢谢。所以以后万一小孩子要泡牛奶没热水来这边，哎，拜托哎，热水电话后没问题，所以马上处理就对了。哎，对对，这是中途的休息站，哎哎，这是非常好的那个休息场所。哎，那我们今天就是说，这种粽子都是我们自己现包的吗？还是我们去外面包回来再？等一下，我们那个哎，你看不是。现在全部的人员呢，都在里面呢。那个哦，我们可以去。那我们现在请我们会长哦，啊，带我们去看看今天的这个包粽子的这个哈活动哦。好好好好好。Thank you.
就套好了。相当好吃的，对大家的爱心是没错、哦、我不能用走呢，快点，来筷子拿出来。我们现在这一锅是用五串，就100颗，嗯，一个锅子就用100颗。它现在就熟了，就这个要烧多久才熟啊？哎，这个竹叶就大概用了1小时20分钟。还等于你要很早就来准备就对了。是啊，嘿，昨天就准备了一天了，已经准备好几天了，已经准备好几天。昨天重点又洗重叶。